朱昌海老师跟朱一坑老师。第一排倒数第二个，朱一坑老师是哥哥，第三个朱昌海老师是弟弟，可能不是亲兄弟吧，是堂兄弟的。然后第一届的哦，朱一坑老师是第一届的河南国小的毕业生，后来有做了庙的主委呢，地头港的郡天宫有主委，退休老师有做主委的，后来还有张明顺老师，我的导师朱昌海老师呢，有曾经在竹埔第二咖竹埔国小教书呢，教出了学生，后来当台南一中的校长呢。田寮啊，田寮有台湾丝路那个田寮的人，好像姓张还是姓什么？优秀。然后有后来的学弟还编那个地头港人文庙史，郡天宫的人文庙史，有请朱昌海老师校对的。地头港人文庙史。校长是哪一个？是戴眼镜、头圆圆的，好像是李毅老师，李毅校长啊，叫做李毅吗？还是李光义？忘记了。好像日立那个毅，但是后来台南一中有校长也叫李什么，也是李毅吗？也是日立的毅吗？忘记了。然后他有个儿子叫李安呐，李安就留学美国学那个电影导演。那李安很有名的国际大导演。然后来，现在第一排最左边的男老师那是教导主任嘛。然后女生那是周美英老师嘛，低年级的时候，好像4年级的时候的导师周美英老师，然后六年级导师周昌海老师5年级的时候林昭美啊，可以网络搜寻看看，麻豆人啊，林昭美，王昭君的昭，美丽的美，林昭美嘛，网络搜寻看看。林昭美老师，那以前的女老师还有李雪花老师，周美英老师的右边可能是李雪花老师，李雪花老师，然后来，现在第一排，你这样第一排右边算来是第几个？1、2、3、4，第4个是谁？第3个，第2个呢？还是有不认识的，可能有专门教历史、教地理、教社会科、教自然科的。还有朱昌海老师教的学生，你看，很多都考上兴国初中了，要考试的呢。考试之前呢，都要补习的，补国文跟那个数学的。更早之前呢，就到那个村庄里面的徐老师啊，许安南老师呢，是东兴国小的老师，那补国文跟那个数学的，从国小4年级就开始补了在积水溪南边呢，积水溪体育场南边许安南老师，后来怕水灾嘛，也搬到那个南港里嘉南大圳的南边了啦。
女生县长奖啊，后来也是有念兴国初中，后来念台南师专的，有男生也有女生念台南师专的。那现在第一排最左边朱昌海老师是我的导师，那右边那个是那叫洪明进老师啊，洪明进老师后来当校长了，很优秀的当校长，那么进取。这次是第27届嘛？来看，第一排男生，第二个是曾德贤，夏营人曾德贤老师，曾老师啊。最左边是谁啊？好像还有一个严明煌老师，不太记得了。这同学的很多都不记得了呢，这个脸也看不出来是谁。谁认得出来啊？以前那个学生人数那么多，2班呢，甲班、乙班，每一班都快50个的话，你看，将近100位呢。现在学生的人数很少，少子化，现在2024 113年了，跟那个56年，57年就9年国民义务教育了，这61年毕业了，你看差那么久了，61跟113，你看差52年了。已经毕业50几年了，60年是一甲子。有的老师年纪大了，退休以后会有眼睛的毛病，很辛苦啊。当老师准备教材用眼睛的时间很长，很辛苦啊。有的退休以后还要用手机。长辈年长的比较没有遇到那个用手机的，最近几年了，民国95年以后用手机的才慢慢的增加。有了智慧型手机以后，有的可以看脸书，可以看 YouTube 影片了以后，看影片的时间才会，用手机的时间才会增加。有的会干眼症肾功能弱了，太辛苦了，能量从眼睛、耳朵、鼻子、嘴巴、耳鼻舌身意6根这样慢慢流失肾功能衰弱就容易眼睛干眼或者是流眼屎，然后把晒割了，有的要补肾吃那个6味地黄丸，6味地黄丸。最好不要乱吃药，有的中药材会加那个什么重金属这个好像有点印象老师的后面呢，开始算从第一排往左边看，第二个好像是曾金英老师也都很优秀的，后来念兴国初中了，然后有念那个台南师专了，后来在夏营是夏营国小当老师他的先生也是老师，是我的亲戚江老师。
葬的亲戚在下营农会后面呢。不是啊，下营乡公所啊，是农会还是乡公所？农会啊，农会的后面，就只有认得一个曾金英老师，曾国藩，金银铜铁的金英，真的是英哥的英啊，曾金英老师，曾金英很优秀的，后来当老师，你看，很优秀的，后来当老师的，男生也有，女生也有。要感恩啊，周美英老师把我罚站啊，罚拿桌子还是拿罚起那个椅子啊，调教了。很多都不认得了，到底哪一个是县长奖？会不会是这个？男生就认得这个了，高高瘦瘦的，杨啊，叫杨青青还是杨什么？杨同学，就现在这个画面，倒数第二排，倒数第二排正中央，瘦瘦高高的杨先生在集水溪堤往南边。那附近的邻居有陈永聪很会画画。现在这杨先生前几年看到说做那个叫什么保全人员哦。有的都不认得了，有可能是啊，但是不确定。找这么久了都还没有找到，一点印象都没有。因为小时候还没有戴眼镜，但是光线不足的地方哦，光线不够，傍晚暗暗的还看书哦，后来就变近视了。光线不够看书哦，那个眼睛那个很耗力，很耗元气啊。还有调整焦距那个很耗元气，像这个手机常常在拍照摄影的时候，常常变焦了，调那个焦距很快哦，手机就变得很热很烫啊。还有传送档案的时候也很容易很发热很烫。还有嘞，网络上看到了吧？说在充电的时候看手机，用手机，结果说漏电还电死人了，这么可怕呀！手机一面充电，然后一面使用就不可以哦。
还会漏电，会电死人啊，很可怕。所以应该要有那个塑胶套。手机啊，你看最好要有那个塑胶保护套。手摸到的是那个塑胶的、橡胶的、塑胶的保护套，还可以绝缘的，避免触电的。这个好像有点印象呢，可能是县长奖，就是张明草先生的女儿，哥哥，还有他都有念兴国初中的。他的哥哥好像叫张胜春，他弟弟啊，应该也是有念兴国初中。他弟弟叫张胜宇还是谁？后来做那个保险业，住那个西宁比较西边职场，西宁职场南直里啊，南直里职场那边呢，南直里啊。没有确定，有可能，但是没有确定。然后哪一个是张学仁啊？也是有念兴国初中，后来好像是念五专的。然后在大同公司服务，说还有到日本，还做到业务主管，很厉害。小时候就喜欢看那个黄俊雄布袋戏，就到他家附近还有一个叫杨崇哲还是谁，陈崇哲嘛，那附近还有杨宝祥，杨宝祥的亲戚年纪比较大的也是有念兴国初中的。后来我说到美国了，还成为很有名的科学家呢，很厉害。地头港的时候还有出一个陈将军呢，陈将军很有名呢。地头港还出了一个台南县县议长，台南县议会议长，张坑尧的张经尧，民国60几年，都有到那个郡天公庙南边那个王春风先生的家里有一贯道的佛堂，我亲眼看到他到了佛堂，然后有求一贯道，求一贯道三宝心要求到了2024年5月知道有5座宫庙，北港朝天宫、大甲镇南宫，苗栗的拱天宫，另外还有什么彰化大村慈圣宫，还有南投竹山的莲心宫，妈祖都有圣训劝世人赶快求天道哦。你看这个世间为地球温室效应，臭氧层破得太大了，说比那个澳洲还是比哪一洲还大。你看那个造成北极冰溶解快溶解完了，大洋洲有的村庄都已经，有的国家都已经淹水了，网络上有影片了，好可怕呀！你看低地的国家，大洋旁边的国家有的都淹水了，因为失去那个国家呢。像人家买土地都很贵，很花钱。所以要赶快求道德三宝。地球有毁坏的一天，你看温度都不正常，气温都不正常，气候不正常，极端的气候，像中国大陆有多处长江流域也都
多个省份都大水灾啊，洪水。要湖南啊，还是江西，还是那个什么广东啊，还是哪里啊？哦，大水灾呢。最近看到的是洞庭湖的溃堤了，都要赶快撤离5000个民众呢，到那个学校，可能到别的省的学校。